诗宾县马号，黄平县陕凯等地，语言为中部方言，北部土语施动话，服饰为清水江型施动式。威宁之系，自称阿毛，史上多称大花庙，分布于威宁、赫章、右排水、云南昭通等地，语言为川黔滇方言，偏东北部方言，服饰为乌龙山型威宁式。自称阿毛，时尚多称大花苗，分布于威林、赫章、右盘水、云南昭通等地，语言为黔川滇方言，滇东北自方言，服饰为乌蒙山型威林氏。周西之戏，地势周西，麻江县下司，歌寨县南高，眉山县东同等地，语言为中东方言，北部土语，服饰为短裙型周西式。六冲河之系，自称龙，它俗称小花苗，分布于黔西北六冲河两岸一带，语言为川黔滇方言，川黔滇自方言第二土语，服饰中女服为乌蒙山型六冲河式，男服为水城式。我有一碗酒，温暖了
及雷山县、台江县、台岭市、剑河县等地，语言为中部方言、北部土语，服饰为清水江型西江式。江行黄平市，自称蒙牛白苗之一，分布于广西西宁县、云南、广南等地，语言为川黔滇方言、川黔滇次方言第一土语，服饰为川黔滇型西宁式。为中部方言、南部土语霸固话，服饰为丹都型霸固式。榕江两汪超短裙苗之系，世界超短裙，分布于榕江县两汪等地，语言为中部方言、北部土语，服饰为短裙。支系自称嘎弄，为短裙苗之一，分布于贵州雷山县大塘、丹寨县台钓等地，语言为中部方言、北部土语，服饰为短裙型大塘式。
结束，我们今天的活动也接近了尾声。今天我们欢聚一堂，载歌载舞。今天我们激情满怀，心潮澎湃。走过往昔，奋斗的汗水刚刚逝去。回首旅途，胜利的微笑正在蔓延。携手今宵，高歌这一路荣耀感动。展望明朝，伙伴们。让我们携手在弘扬苗族传统文化的路上同行。我宣布，贵州大学苗学研究青年小组传承与弘扬苗族多元文化主题活动到此结束。